旗袍一定要有那个旗袍领，不可以变。但是下面呢，我会变了很多，有 A 字裙，有后面开叉，小鱼尾、大鱼尾，公主折，裤裙。There's nothing more Singaporean than the spaces Singaporeans live in. Colloquially, we call them HDBs. And under these HDBs are gems you might not have known existed. This is the story of one of them in the community of People's Park. 我是李奇颖，经手剪旗袍，07年就在这个珍珠百货商场的二楼，现在有15年了。从小就跟妈妈做，跟妈妈学这个手艺，后来又去北京服装大学读了3年。我经手剪旗袍是07年在这个珍珠巴萨二楼。 开始创业的这个二楼呢，本来是卖布的嘛，我是做量身定做，方便买布料。我起的名字叫做金手剪旗袍，意思是，我的手是金的，并不是说那个剪刀是金的，我的手是金的，要我动手做这个旗袍，我也是很认真做，但是也很难求到我做这意思。我们金手剪旗袍这个商店的旗袍呢，有很多适合去宴会穿，也可以上班族穿，也可以普通出门穿。我们这里都有男装长袍旗袍，也有上衣唐装，很多是穿去宴会聚会，还有那结婚穿的都有。其实很多布料都可以做旗袍的，蕾丝也可以做，真正的传统旗袍布料都可以做，棉布、cotton，还有雪纺，还有巴丁凉也的布料。这两件都是真正传统的旗袍做法，但是我们用的是当地的新加坡人喜欢的。 日本的cotton棉布做的，还有娘惹布的，我们都不放来令，他们穿起来比较舒服透气。这个扣子呢是双边蝴蝶扣，现在呢他们很喜欢这种简单的一字扣，这个一字扣又简单又好看，也穿得出那个上海滩呢、啊，上海的风格。我妈妈那一代是做量身定做的旗袍，到我也是做了30多年的量身定做旗袍，现在我就做来卖。 来我的店现买的话呢，我可以按照他们的需求、大小、尺寸都可以帮他们改，这样其实也是方便，顾客也省钱，我定做的价格也很高，而且时间要等很久。剪简单但没有里布的cotton旗袍嘞，从一块布料到做扣子、做线程也要10个小时左右，全身定做比较麻烦，那个就是要3天才可以做的一件出来。 旗袍一定要有那个旗袍领，不可以变。但是下面呢，我会变了很多，按照当地的需求，现在年轻人的需求可以改变，应该有几十个不同的了。有 A 字裙，有后面开叉，小鱼尾、大鱼尾，公主折，还有小穗折，还有北折裙、裤裙。改良旗袍不分年龄，其实传统旗袍更加不分年龄穿了，只要颜色花样，穿的是自己的性格，有气质就可以了。 这个小格子的下面是改良式的公主折旗袍，新加坡现在当地人很喜欢穿这种的旗袍，又方便又舒服。美国、欧洲那时候以前回来的话，喜欢买这种有点亮亮光光的中国传统布料做的旗袍。我觉得现在他们追求穿旗袍的人越来越多，因为他们越来越懂得这个华人的文化，因为旗袍是一个文化的服装。这3-4年改良旗袍的就比较受欢迎。 不管年轻的还是50-60岁的都有来穿。按照我卖的话呢，我就觉得我真正卖的传统旗袍的数量就比改良的旗袍数量比较多了。十几年前呢，也没有社交网站啊 ，Facebook 那时候嘛，只有是靠那些顾客口碑帮我传啊。当时我的旗袍是真的是很畅销，很好卖的。<笑>我坦白讲的，那时候要排队试身，礼拜六、礼拜天，根本上我们没有时间吃饭的，可以说饿都晕了那个时候。 这个行业穿的旗袍不会消失，旗袍还是传承下去的。2000年历史到现在都没有说没有人不懂得旗袍了。但是你说这个手工有没有说遗传的下去呢？这个很难讲。这个行业还是有点不舍的，那是老顾客啦，整天说安迪不要退休，不要退休，所以我是慢慢脚步看我也不知道我坚持到几年了。